全胜拿下了这个淘汰赛的一个冠军嘛，直接晋级到了胜者组。那这两支战队呢，不管是谁赢谁输，都会与 VG 就是进行一个决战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。哎，好的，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败者组的决赛啊，由这边的 EG 战队对阵这边的 Team Secret。那两支队伍的话呢，也是终于现在在这个决赛当中碰头了，大家也是终于可以好好的欣赏一场比赛了。对，就是无论谁输谁赢都觉得可以接受是吗？这只是欣赏比赛的本身。对，这两支毕竟都是国外的战队啊，不用再考虑到说为中国战队呐喊加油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不会有谁输了特别难过。嗯，大家半 pick，现在剩下比较英霸的有虎王 VS 被选了，弹药的话莱昂虎王都在，看一下一机会怎么样选择。 Secret 第一手是直接抢到了复仇之魂 VS 机，在小组赛当中的话，基本上斧王如果说被放，他们一般都会去抢。那现在不知道他们会不会有别的思路，跑了很久。蓝猫是一手就被办了。贝尔这个大胡子，看起来特别猛。哦、对啊，萌萌哒。这叫狼人，这斧王还是点掉了。斧王加狼人那个组合，对局一击可能要推。啊、推进了 Secret 这边怎么针对一下 RTZ 叫克制这两个英雄的看好发条，发条比较克狼人和斧王。对 Team Secret 这边 10 seconds 对的那一种打法，种发育带球、Radiant Team Ban。没有看到 Secret 拿过美杜莎吗？没有没有，我也没印象，好像是 Secret 的第一次拿美杜莎。这是一个非常后期的一个大核，在这个版本也只有美杜莎可以说后期能够逆天，迪法师到现在已经为大后期了。对，迪法只能算一个中期的英雄，中后期，大后期还是看美杜莎幽魁这样的。幽魁一个美杜莎，来个小娜迦，家也是有美杜莎怎么办？大家被办掉，把小黑办掉。打美杜莎的话，得用美杜莎，用小黑和火枪比较好。而且 Secret 这边的话，好像还有一个猛犸可以考虑一下，瓦格纳斯之。带个猛犸给美杜莎加 buff， 他的输出也非常恐怖的。格纳斯这么一说的话，一击还真要办。他这边考虑一下，不办 S4 的格纳斯就来了。猛犸谜团都可以办，像这种近战冲脸，特别害怕猛犸和谜团这种大控打反手。想了好久啊，一击估计也一愣 ，Secret 也开始打美杜莎了，猛犸被直接被办掉，掉了猛犸，打推进的话，按萨满。狼人维萨吉，维萨吉还在。对，维萨吉或者暗夜萨满的话，就要办掉一个。天怒法师冰魂，这两个也不错。Reserve time。冰魂或者萨满吧，办掉一个。因为死灵龙的话有点害怕美杜莎的那个分裂剑，然后天怒法师的话感觉不大。剑也用了很多了。
evil geniuses turn to ban. 为的不是自己喜欢打 Q 币，办了。啊，估计担心一级，等一下是他们先选，担心一级抢。Five seconds remaining。那一级半人谜团会不会被办掉？ Reserve time。王室还，这王室还在。哦，谜团直接被办掉。Geniuses turn to pick。Papi 不高兴了，办我两个英雄。Radiant team pick。对的 ，VS 这样的一个控制够的，还要不控制？我觉得兽王还不错，有 AOE 技能开始。兽王是不错，但是他没有打，没有怎么打过兽王，他们喜欢打发条。10 seconds, 10 seconds。觉得很有可能会给再拿个发条。5 seconds, 5 seconds。这边的兽王倒是打得挺好。既喜欢打兽王。Reserve time。牛头。Evil geniuses turn to pick。小牛也是一个防充脸不错的英雄，做一个团控。他的这个沟壑够切割战场，可能没有梦马谜团那么变态。不，这回是让谁来玩这边的一个小牛 ？Papi 的话打 VS 还是打小牛 ？Papi 打 VS 吧。Five seconds remaining。Reserve time。Evil Genius 第四手的选择也是考虑了很久。两手核心都是短手，补了一个巫医，要想打推进的话还是需要推进点。酱油的话萨满冰魂大哥还看不出来，可以选火枪。这手的话备用时间都快用完了，只剩22秒了，还是连着剩余的那一手也一块响了。10 seconds remaining。 这美杜莎就小强黑鸟卡尔 5 seconds remaining。 天怒的话之前也分析过，但是我感觉天怒没有冰魂好，因为王跳吼天怒接大 VS 是有大招可以换掉的。他如果点个冰魂大招 炸过去的话， VS 换掉哪怕是空血那个人也要死。在第四手点了一个支，这手点的非常的快，看到对面点就秒点。对，比较喜欢打那种侵略性强一点的，打的好少。Reserve time。办掉了一个。Radiant team ban。RTZ 玩。RTZ 玩美杜莎。优势路再选一个 S4 带节奏的。确实没有见过他玩美杜莎。办了一手火猫。但你要知道 ，RTZ 是一个大刷子，美杜莎这种英雄，刷钱嘛，看家本领。多一个会刷。最后一手拿一个打输出单的猫 Q 币蓝猫的 10 seconds remaining。 单包还不够高，就我觉得卡尔火枪都还不错，也不错。修补匠啊，这个英雄也不错，这个英雄爆发更高了，只能说也不错。而且修补匠可以配合狼人的小狼打一个全球的支援。 对就是喜欢狼人死东，然后加修补匠满地图飞。打哈
S4 的 Park， RTZ 的梅杜莎，在的蜘蛛。Tinker 点的确实对手非常的头痛。这的话，蜘蛛的带线牵制就被完全克制，打到后期可以无限限制美杜莎的一个输出。大后期 Tinker 六个神装跳羊美杜莎无限限制他。好，两边阵容现在也是确定了，那应该是队员之间在商议一下怎么分路。这这盘前期比较好打的，对面宝大和美杜莎，那中期打装备，这个月这边 gank 能力一般般，帕克 vs 特别的好去针对这边 Tinker 的点，那也是正式的出门看一下。一对阵 Secret 的第一场正式开始。也带全属性出门啊，补给品都没带。喂的。啊，喂了两个吃虫。零分钟神符，应该是去抢一下，把网给铺了。应该装了一个魂戒卷轴吧，剩下大家打算上线加和魂戒，应该是一边一颗来的蜘蛛。他昨天那个蜘蛛小蜘蛛真是送的有点过分了，悲戚，但最后还是赢了。对，但是他打切入真的是非常厉害，可以看到他连续两波跳刀，然后打晕大根，秒了一两次，而且他刷的特别快，在这位选手，这个能刷，都是又次再次换路换到了优势路。网的话，下路这边的话打起来了，还好有一个幻象法球。蜘蛛面对这人的三人路，三人路有点头痛，应该还会再次换路。好人一起学了嚎叫，给自己的团队增加一个线上补刀的成功率，让 Park 能够，他们主要是不想让蜘蛛去打斧王，打斧王太难受了。哎，蜘蛛开始在下路这边咬一口金树林，咬一口再见树林，很好杀蜘蛛，都粉到了这。所以他们选择钢三，钢三的目的就是避开蜘蛛，是在上路 BS 过来分掉一组小野怪，打了个信号，变成了上路钢三 VS 变小牛挂这个帕克，对的，还是非常依赖于他们这边的节奏点的，要不是帕克要是不肥的话，他们是很难打出节奏。打人又厚。Oh no！ 再优势路。哇，这个消耗的还是比较惨，现在身上还有两个吃数。这边也是没有打到钱，买不到魂二。把鸡牛，混等级了，他现在也不太敢出来补刀了，一出来就被秘法因损消耗。看来的话，这局前期对线牵制不了对手，又怕斧王又怕丁克。
没有人给大杀，拿出来意义已经大了。对，对。光，这也是被听可脚压了一下。霸气小牛在这个想找机会勾鹤。野心的那个状态，勾鹤出来也不一定打得过。加点的话，加人确实。Denied。白来了。啊，吃帕克的金。挂机牛的悲哀就在这里。挂机。现在可以说是秒优。狼人控压了一下杀。D Knight。狼人也是颁布以后，然后可以都不给你。在下路补刀补得非常舒服，全场第一的一个补刀数量，真水起。白斧王的话也是，他前期咬蜘蛛，那也是可以压了这边的一切。别，有同学的高炮有没有？回来了。假小牛一个反，强野杀人，这一波狂暴解吗？弹掉了两个大野，然后拿到一，还好是没脱线。U S 一下三级了，是没事，他那个位置挺远的，波雷也捡得起来。二队点了两级的激光，一级的导弹。王也换路了。王来下路这边照顾蜘蛛。刚刚是留了点，直接点了三级的机器人进去，开始清线。亚帕克金三，大家可以说 ，RTZ 这都不太熟悉美塔，所以他的补刀被压得很惨。这儿完爆了，这儿又有激光是吧？狼人这边吼一嗓子，还能给 Tinker 这边压攻击。三级的。他对面他的英雄压了好多，记着一个弹道肯定是。王在下面也是安心补刀，哇，不太敢过来啃他。打野了，反到了一个视野。在飞鞋。拿到 ，yes， 这一刷我太牛了。敢到四百多杀，加速四百多杀，那几千一刷不敢上。所以这盘 Tinker 真的是特别好打，没有什么人能够强力的针对到胖哥。
幻象网球传走。我等级不高啊。单击沉默。悠悠挂到了中路，位置是被眼看到的。必须运车才能好。必须双方的阵容来看的话，应该是要打到大后期的，都要刷，都要刷，狼人要刷，然后梅杜莎和蜘蛛也要刷。哎哎呦，啃死了！法师是想直接 TP 走，对，直接。哇，主秘书打法先，压制前还可，把自己的赶上了一点。还是被这个压得有点惨。Tower is under attack。 换线了，觉得下路这边被斧王给的不舒服。好，再一个反转做变形，狼直接开始要扭成牛。Dire's top tower， 哎呀，这边要反杀，小狼能不能去卡一下背？好，没有追了。不来斧王的话，拿他没办法。Dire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. Dire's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. 然后耗的比较多。王的经济也非常不错啊，现在是反，不知道打算先盾还是先跳刀。跳没有选择。打野。Dire's top tower has fallen. Dire 这只攀到了第一名，扎人拿塔，然后还有个点金石，跳刀，花钱，抓到蜘蛛。打不到蜘蛛就打，结果都是说上来到了，再来点分上去，转起来，反刀，全部给到淘汰，被斩掉。小蜘蛛是咬死了巫医，我这小蜘蛛输出多少只啊？哇，好多，多少只？老说应该有个十只左右吧。来走，哇，点分上转起来，哇，转两下，三下，三下全转。对，刚刚牛那两个是没有反到斧王的吧？反了一下巫医。这应该是买装备的，飞鞋吗？飞鞋卷轴。昨天在的蜘蛛也是这样的，小蜘蛛送的厉害，然后经济也是全场第一。要图小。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哎，差一下。哎、没反到，差一点点。F 就留，小狼一直在 M 住他们，帕克也跳了。双方的节奏，帕克都是做出了跳刀，抓人。那听歌还是比较好杀的，但再刷一会儿，刷出来什么跳刀这种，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听歌有跳刀就很难死了，对，藏树林很难找到他。他最多在那个树林里面停留个两秒，刷出来一个跳刀就跳走。而且这边也是在补发育，但是张路这边过来找蜘蛛，哇，开悟了，藏的还是很深的啊，这个地方蜘蛛。发现应该是快破不来，破不了。这但是在哪里他不知道，尴尬。哎，撒个粉，这是树林里面的。小蜘蛛是打到了一群，要对要火吧。
哎呦，哎呦，擦一下，小六反一剑，小蜘蛛成群结队的，狼人被迫交了大招，撤了。王确实没有像蝙蝠蓝蝙蝠蓝猫这种英雄抓蜘蛛好多、啊。蝙蝠蓝猫看到蜘蛛破五，直接杀粉就滚过去了。主要还是没有开出的技能，反剑。走了，被发现大招。过分了吧？居然还敢杀我！不要说我们要跑到你，你还杀我？我已经放你一马了。确实想的有点多。哇，以为后面没人。对，牛头加一个蜘蛛。动手还是想多，帕克有跳的。在卖。那一技打支援。三秒之内秒不了人，听来了，在附近要听歌飞鞋的声音了，抓起狼也会直接就走，不过还在跟导弹消耗一下，经济排第一的依然是这边的 Tinker， 多了一个金钱，排在第二位。导狼一直在跟这边帕克，哎，飞过来了。狼配合 Tinker 的一个组合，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找到人呢、啊？突兀了，好像是牛头撞的。对，但是小狼看到小狼撞的，哎，撞头掉了，把剑看到了，淘汰战士。Dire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. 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. 节奏找的还非常不错的。这个大大到了吗？电路吗？嗯，肯定大到了，没大到一个满血牛的嘛。对，是大到让斧王掉了淘汰。那天怒改了伤害。慢，掉血速。这个小蜘蛛怎么又开始送了？各种乱、啊，吼一下，吼一下，吼一下就发财。没蓝，沉默给到这边的话，帕克大招要狼哥，下不了，再来一波。来了，导弹单杀天路，反而自己被反杀了。小反三个，但是队友已经死。要跳，这下很难抓了，很难很难。难抓这。马上其他的装备也都出来了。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. 看到这边出了跳刀之后，直接在对面野区发野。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. 血的超死了，正好路过。VS 这个一打到这，现在感觉存在特别弱，没有什么，然后。有没这小蜘蛛也是各种送钱啊，上路的话现在好像是打算要做小蜘蛛。 Dire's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. 啊，要反复啊。 Dire's middle tower has fallen.也激活了一装备，王一走可以说是飞，王一回来了。Dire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法师，在补自己的关键道具 ，S 拿了一个骨灰盒出来。跳刀的情况的话，这边一技两个跳刀 ，Tinker 的跳刀，斧王的跳刀，对面的话是帕克有一个跳刀。接下来讲的话，一技这全地图这边 gank 很明加厉害一点，杀人没用，他拿塔你没发现吗？现在一
打塔。哎，火火到了天，解解身给到麻痹，要接着救援大招，伤害打死，做淘汰。这边大家带剑是过于深入了。Dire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. Radiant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. 再开始打肉赛，打的还是很快的。直接拿了一本二级书出来。GS 开着一个屋，来找打情报，一直有人。这边的话，大招大招三方面，但是自己在上面要被天的法师给击杀了吗？一次血牛了，这个大，小牛这个大招报警了，大哥还没有死，刷机器人，刷刷刷刷刷，陆续打出。王者没拦，不过他还在追。他现在的话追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够到下一个魔棒吃出来。他应该死了，两个小刀子追死了。这波二万三，这已经是打出来了，成吨的输出。哎。打出最高伤害的是牛头，这边的提克对这边好打，最高伤害。他们都是把二塔给带掉了。多，他是主点掉了一个小人书，这难逃的，这差点被打死了，差点被打死，是差点被打死。他刚才清到了一个小人书，被反弹了一个伤害。变的那个小人书。对。接一下一管血没了，高人胆。Dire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. Pack out. 二级的小，二级而已。对，二级二级，现在买了一个三级的了。血量算很高位了。这个出装是这样的 Tinker。这样的话 ，Tinker 的一技能和二技能是得到大幅度的增。我觉得 A 杖 Tinker， 但是 A 杖它的激光施法距离特别远，然后导弹可以炸四个。哇，这比较轻巧，暴力流 Tinker， 导弹回一下，所以变成一场 Tinker 秀啊！这个 Tinker 就是 carry 全场。哎呦，火空了，差一点。在这里调戏这个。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. 哎，这个小子又送钱了，非要送，又开始送钱了。但是没蓝了，这个佛。追上去，肯做。伤害不是很高。没人救这个佛吗？没人救，挺狠的。被啃死了，要被活啃死了。转转转，肯定死了，死了死了，直接被啃死。哦，这边在打，打了起来。好像是带走了美杜莎和 VS。队长吗？对的，他这装备只能血晶啊，对啊，血晶。啊，五戒也可以喝血晶，对，出血晶也有可能，也行，可以。在没见过人出 A 杖，听个 A 杖效果，应该是血晶吧。哎，应该是已经是买个卷轴里面。王是被迫出了一个卷，他因为他要跟蜘蛛对线，他又害怕被蜘蛛单杀，他经常蓝不够。哎，撒个粉撒到了一堆小蜘蛛，要活吗？好，哎呀，但是被捕到。Dire's middle tower， 哎呀，卡位，啃，哇，一下啃一截血，下一管血，下一管血，赚到了，还好。哎呀，这个钱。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狼人也是三级输。现在大家 VS 被捕了吗？秀翻全场，帕克给一个大招，听哥要进入帕克对点，机器人进军。狼人这边那个小狼也是一直在帮这一个 Tinker 助攻啊。他这边刚刚分身。
开中间拔一条线。可是现在已经被方丹处理了，越打这个听河越来越像个怪物。北京石已经拿到了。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. 吹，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. 斩。You get nothing. Good day, sir. 这回的是再被杀了。觉得一击打的还算是节奏感不错的。上下两路抓，上抓蜘蛛，下路抓小。排行榜第一的现在依然是这边的，我二三都是这边的一级战队的人。Puck out！ 在憋跳，差两百。上路开路啊！我觉得他们打蜘蛛。Radiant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能抓到就还好。被美杜莎被抓一次。对，哎，这边的话看一下，突破给到这边，先瓦剑铁甲，龙魔机再点，听个，这边的话帕特大招也叫，这边是个换，给他一个炫人效果，换出了这个帕特自杀。对，他是用这个换把他听个直接换成眩晕状态。对。还是自杀了。Radiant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而且我没记错的话，好像他的这个刷是可以刷出这个水晶石自杀的。看一下这个狼人帅，他突飞了，在头面对一个大招淘汰。Radiant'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Radiant's top tower has fallen。带的好快啊！看一下大标记，到小蜘蛛，小蜘蛛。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. Here 也是又来到了下路，被 VS 碰到。看一下机器人进军，果然是水晶石刷新了。对，可以无限刷自杀的，他是。这次是你一波刷不死，两个人同时刷不死，要被刷死了 VS。这不敢，不敢动。活活要被这个机器人操，直接被刷死，动都不敢动一下。Pinker 秀了，他这个无限刷血晶石，这有点 bug 啊，抓不了他，大不了自杀嘛。对。现在 Secret 进入到了一个非常尴尬的窘境啊，就是他们找不到这边的 Tinker 一直牵扯他们的线，就是机想打跟你打，不想打我撤。我购买了一个板甲，大根还没出，他要出西瓦吗？应该西瓦拿出来以后增强 AOE。Radiant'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单机输也是直接往强袭走了，这个狼人。太大声，太快了！哎，王博兰又是吹接吼，这边是一个幻想救，但是无疑这个大招又是找了非常好的位置啊。这边的话能够打大招，只有小牛，小牛的反应来分路了。那个过来又是一个导弹，哇，太好，可以带走，没蓝了。被拿了一座防御塔。Secret 进入到了一个非常尴尬、慢性死亡的这种节奏。没有慢性死亡，就是先被一击压着打，对，走到哪里杀哪里，为的就是边再刷钱，他再刷钱，帕克没人配合他杀人，王已经是宝石在手，电人就是追风，Radiant's bottom tower 推到就是，但别说斧王出吹风还蛮厉害的，嗯。Dire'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。拿崩了。哎，找不到头，我又是取款，这毛毛多的蜘蛛，好多钱。
也是脸一黑啊，没办法。他做了一个黑皇上。是先八了。擅长什么？擅长那个。翻。强行打一波的装。他害怕被秒。他这时候出 BKB 不厉害。有病。都不够，哪怕暂时秒无敌，又是锤，哦，找到后台一下，哦，打到，哎，刚好是这边弹的，但是诅咒伤害应该是可以带他走的，好的，哇，不要杀，好多钱。看到竞技排行榜第一、第二，全部是这边一级战队占据着。分身，这一个没打。开启大招！哇哇哇！找到 VS， 这个 VS 肯定死了，就一个魔法剑，我这边四个单位追你。哎哎，这个风落，这个分的好。小牛还是到位啊！两个小人追追追，血已经加的差不多了。全面被压制，压得有点难。前经济是，然后一直被抓，一直被抓，抓到现在要背了。阿克也做了 trip， 但是这边现在 Tinker 已经是希瓦之守护了，这 Tinker A 那太恐怖了。开希瓦，他这个希瓦是用来开视野的，找蜘蛛。聪明，是天才少年，想法还是很多。莫尔，现在全队开个希瓦，然后飞下去。找蜘蛛。哇，这下路的线始终都过不去啊，永远都过不去了。对啊，没法带线牵制了这一步。继续同样的套路来到中路，那刷起来真挺爽的感觉。哎，又要过来了，一姐啊，我的姐。后吹，但是我是一用过来，没关系，有兵甲啊，跳过那边甲，想拆中塔。那边这个话救一下，但是自己应该是要死了，疼死你！我还是把美杜莎给吼到了，又吼到了 ，BKB， 但是在这里好看。Yeah， 这局打的有点没有悬念啊，天！这是无限压制 C 位的，被按在地上摩擦了，但是被按在地上摩擦了，有还手的能力。真的是被这个 Tinker 给按在地上摩擦。逼着这边一姐买货，买货也没意义啊，买货还是打不过这边。Radiant's middle tower has fallen。哎，他们本来先是打一个输出，然后想抢走，飞起来了，想走没那么容易，把自己给秀死了，这边是可以打的死亡，但自己是被机械进去打的空缺，补一个弹，哎，接技能了，直接破一路走了。哇，又是一炮！我还是去把这个。Radiant's middle barracks are under attack。要被破了，小狼也在这咬。没有任何的悬念。Radiant's middle。现在这个 Tinker 是在测试我们的显卡，不停的在这里刷这些技能。他这个出装其实就有问题，他这个英雄要爆输出，他出的是一个分身符。不还可以，嗯 ，KB， 没输出能力，哇哇哇哇 ，Double damage， just what the 特效非常的华丽，我还听个是把血晶得出来之后又购买了一个魂戒。现在的文件应该是用来喝血的。
算清理的。哇，美如画，美如画。手速好快啊。对，回到家里喝瓶子，出来的时候把大根撞了，砸得飞起，要制裁他，制裁不了，单路算最主要的，下单路最主要是还有小狼给他提供视野。哎，小狼找到一个人，把哥给他一个沉默，但是感觉他撸过来了，继续刷，实在不行就自杀吧，自杀吧，没有自杀成功，还是被带走，没有自杀，对，他没有选择自杀，自信。狼人这边好像被帕克发现了，跳过来追帕克，有没有追到？没追到，一个板。电话，导致又开始送狼，狼也相当甜了。很难翻啊。被的地面线都过不去，被狼人和被斧王和Tinker刻得死死，换装备换得好，片野双收，蝙蝠的帕克，要有Tinker飞鞋的声音。哎，这边的话看看一下情况，哎，跳，跳走，打住啊，大哥，小牛想走，走不了，再过来，别，这个 Tinker 拿的真是非常精髓，关键是用得好，对，天才少年。速是快，等于说是第二路的话也爆破了，去在这边的话逼着对面不敢过来守，用小人输过去耗，一节开始打高，然后在下路顶住了高塔，下路还有就是大根秒了，瞬间秒就被人跳到杀，跳到过去导弹两路了，下路也被破，上路这边的话也是马上就要被破掉防御塔，小牛过来，大根罗克大招交出来了，哎呦双杀吗，地下阵亡，带走了两个人，这个能过来了，国王这边过来，好淘汰，这边的话也可以淘汰了，没蓝。老人 PKB 没杀，刚刚一下子。看一下 PKB 时间到了，直接是激光大哥。啊。Radiant's top tower has fallen。大哥这边二十点的一个血量，搞不好进机器人里面洗一趟澡就死了。哎，斧王过来又是一个头，这个位置一杰要死了，淘汰啊，团灭，射击了，恭喜一击，非常漂亮的拿下第一局。就是这个蜘蛛拿崩了，对，这是 Bamping 上的一个胜利，操作点操作的好。恭喜一下一击，先拿到了一个小分。那么我们这边的话呢，还有接下来的比赛。